第九章负责。第447条删除。第448条本法所定之罚锾拒不缴纳者依法移送强制执行。第449条本法除中华民国86年6月25日修正公布之第373条、第383条之施行日期由行政院定之及98年5月5日修正之条文自98年11月23日施行外，自公布日施行。